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欢迎来到宝宝小游戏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易哥哥。小易哥哥呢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游戏，游戏的名字叫做《猫和老鼠经典找茬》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进入游戏。好，进入游戏之后，两张图是一样的，不可能是一模一样的啊。我们这样一眼看上去是只能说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呢，我们两张图只是有个别地方不一样。然后这个游戏呢，主要是让我们在这两张图找到不同的地方有可能是5个或者是6个，然后在指定的时间内找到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游戏现在我们时间已经到了要重新开始。好，它已经指出来了我现在重新开始游戏好，这是另一幅图了刚刚小易哥哥已经说过了好，我们现在找出来，它要指定的时间，看到了吗？时间过得很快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找出来2个然后再看一下哪里不同，还有哪里不同呢？这里3个时间到了时间到了我们只能下一张图了，下一张图就知道了吗，小朋友们我们在2张不同的一模一样的图刚刚小易说错了，小易哥哥说错了在2张不同又说错话了可能小易哥哥紧张了，所以说错话多小朋友们是这样的，这个游戏是2张差不多的图第一眼看上去是可以说得上是一模一样，但是呢，我们这张图是有个别的不一样比如说这一张图这个帽子对吧？这个就是一个点然后这个纽扣我们这个有，这个没，然后小老鼠的帽子这个有蝴蝶结，这个没有我们就找这些小细腻的地方，找出不同的地方一张图可能有5到6个或者8个，不止，有可能然后让我们在指定的时间内找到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游戏它已经指出来了哪里好，我们现在继续开始。好，要赶快有时间规定这里有一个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哪里还有哪呢？看一下，它的有时候是比较细腻的，让我们找得很极细，但是也要快。又到时间了，小易哥哥才找出1个图好可怜呐！小朋友们，你们找出了几个呢？这个时间过得太快了，对吧？好，我们看一下到底是哪几个不一样。哇，这个还真没注意看，对吧？这个手有什么差别？这里干出来了，这里没出然后尾巴怎么了？尾巴这里，天哪！这要多小心，多观察力，多好才行好，我们继续下一张。好，我们赶快找好，到底是哪里不同呢？好，再看一下这个不一样小易哥哥找到了1个。好，再看一下哪里还有哪里要赶快好，好像又到时间了，小易哥哥只找出了1个呀再看一下天哪，又到时间了，只有1个。小朋友们，这张图你们找到了几个呢？不会跟小易哥哥一样吧？
才找出一个吧。我相信小朋友不会，小朋友们反应得快，观察力强，不像小一哥哥。小一哥哥反应没有这么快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还有哪几个部位是不一样啊？小一哥哥这里又看到了一个是不一样啊。哇，胡须这里还多了个胡须这里哇好难找啊。这里有3个点不一样，4个点啊。好，我们继续下一个。好，我们赶紧找出来哪里不同。这里看到了一个，好，这里看到了一个。好，我们赶紧找，还有哪里？还有哪里不一样呢？看一下。很多时候是胡须，我们看一下胡须有没有差别，好像都一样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小老鼠了。又到时间了，天哪，这速度也太快了，有点让小一哥哥接受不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呢？你们找着了几个啊？小一哥哥找到了2个啊。好。我们看一下还有哪几个没找着我们汤姆的这个小毛还有这里好吧。好，我们继续下一个下一个已经没图了，我们重新再来一遍好吗？刚刚已经大概看过了，可能很多人都已经忘了。刚刚这个图也没怎么说，对吧？我们重新找一下。胡须，这里不是明明有吗？对呀。还有哪里？这里有一个天啊，又到时间了，这真快，这也太快了，对吧？好，我们再点击这里有一个，这只猫没尾巴了，这个有，原来如此。好，我们继续下一张图，我们刚刚好像是已经玩过了。看一下小朋友们的记忆力有没有记得清楚，应该是一样的吧，我估计。好，好像是一样的这里，还有好像是这里吧，还有哪里呢？帽子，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啊，小朋友们？好，再看一下再找一下2张图。天哪，刚刚玩过我才找到，好像只找到了一个。小一哥哥刚刚没注意看小朋友们你们注意看了没有呢？反正小一哥哥记得刚刚就点了这2个，然后这一个是刚刚才找的，所以呢我也没注意看这里。好，这样我们下一张图考考小朋友们到底会点到几个，因为下一张图相信刚刚我们也是玩过了，然后都是差不多的，都是一样的看一下能不能这么短的时间内找到，好不好？这个蝴蝶结还有这里，哇，好，我们下一张图看一下这里小一哥哥记得了然后到这里你找到了吗？这里还有哪里呢？这里好像没了。
啊，时间又到了，小朋友们，你们找到了几个呢？好，我们这个游戏就讲解到这里，我们下回再见。